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聚焦洛杉矶，我是主持人子萱。首先我们先来关注一下歹徒趁乱局诈骗，加州高居全美榜首的新闻。在新冠病毒的流行期间，很多不法分子趁着民众对于疫情的恐惧以及诸多医疗健康讯息的混乱，出现了很多新的诈骗手法，包括以新冠病毒疫苗、病毒检测、特效药、申请政府补助为幌子，骗取民众的社会安全号码、医疗保险资料以及其他个人讯息来诈骗钱财。洛杉矶的联邦检察长汉娜表示，其办公室已经分配了一名检察官专门处理新冠疫情相关的诈骗案件，并与联邦调查局和其他调查机构协调合作。另外还有一名检察官负责监督在疫情期间对高需求的医疗用品任意哄抬价格和恶意囤货的行为。美国卫生部洛杉矶办公室检察长弗朗西斯卡表示，其中一个常见的诈骗手段就是打电话、登门拜访，或者是在公共场合拦下民众，然后向他们提供用于新冠病毒的居家检测套装、洗手液、口罩等其他防疫装备。弗朗西斯卡表示，这些人最终是为了获取比如像社会安全号码等重要的个人信息，诈骗分子可以用这些讯息向联邦政府申请根本不存在的医疗器械或者是疗程的高昂费用。弗朗西斯卡强调，有了这些讯息，诈骗集团的诈骗手法也不再限于医疗诈骗，他们可以将其用于任何形式的财产诈骗。民众对于任何自称为联邦医疗保险制度或者相关单位的电话以及拜访都应该有所警觉，不应该要轻易相信。截至4月13日，美国联邦贸易委员会已经受理了大约16800起有关新冠病毒的诈骗投诉，损失总额高达1278万美元，平均每位投诉人损失570美元。加州已经向联邦贸易委员会报告了大约2000笔诈骗案件，包括身份及个人讯息盗窃和其他新冠病毒爆发有关的诈骗。该数量在全美各州位列第一，比排名第二的佛罗里达州多出了800多起案件。